好，那么各位同学，现在呢，我们正式开始我们这节课的内容啊。在第二章开始的部分呢，我想呢和大家一起把我们这个课程所需要用到的这样的一些环境与工具啊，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介绍。本来呢是想跟大家呢直接来安装这个的啊，但是呢，我觉得啊，我们这个因为是一个全站的应用，所以说呢，所需要的这样的一个环境与工具呢，还是稍微的有一些多的。那我们就大概花几分钟的时间啊，把我们所需要的整个的这样的一些工具与框架呢，给大家做一个整体的一个介绍。等会儿呢，我们会具体的和大家一起啊，来一个一个的把这些工具呢都给安装起来。好，那么第一个呢，外部框架这一块呢，我们选择的是这个 TP 啊，具体的版本号呢是这个 5.07。然后接着呢，基础语言呢，我们选择的是这个 PHP 啊。具体的语言的版本号呢是这个 5.6 啊，这个 PHP 的版本号呢，它的每一个版本呢还是相差的有些大的啊。虽然呢我们的这个 TP 框架呢是官方的文档里边说的啊，是支持这个 PHP 5.4 以上的版本啊，但是呢我建议大家呢还是不要选择这个 5.4 啊，最好呢还是选择现在最稳定的一个版本啊，就是这个 PHP 5.6 啊。那么关于数据库这块呢，通常来讲的话呢，都是会选择这个 MySQL 的啊。至于说第三个啊，这个外部服务器这块呢，我们呢选择的是这个 Apache 啊。当然呢，如果你想选择这个 Nginx 呢，也是可以的啊。但是呢，我们课程里面呢，还是选择这样的一个最主流的这样的一个 Apache 啊。OK， 那么关于这三个的选择呢，实际上来说呢，还是有很多变化的啊。比如说呢，你想用 PHP 7可不可以？可以啊。TP 本身也是支持这个 PHP 7的，然后比如说像这个 MySQL 数据库呢，你不想用 MySQL， 然后你想用这个 SQL Server 或者是这个 Oracle 呢，也是可以的。第三个外部服务器这块呢，你想用 Nginx 啊也行，这都没有问题啊。但是呢，我的一个建议呢，是为了让大家学习更加流畅呢，我还是建议大家啊，在学习课程的过程中呢，大家的这样的一个环境和语言的选择版本呢，最好是跟我一样的啊。至于说你想更换这些东西的话呢，到时候呢你去实际的去部署的时候，或者是说呢你想把这个项目改造成你自己的产品的话呢，你再去更换这样一些不同的工具或者是环境啊。那么这三个东西呢，如果我们呢一个个的去网上去下载这样的一个包，然后呢再编译再安装的话呢，实在是太耗费时间了啊。所以说呢，我们选择一个这样的一个集成的开发包啊，就是这个 XAMPP 啊。这个 XAMPP 呢安装之后呢，会自带的把这个 PHP、MySQL 以及 Apache 这三个东西呢给大家直接的安装好。至于说呢，你要不要使用这个 XAMPP 的集成安装包呢？这个呢由你自己来决定啊。如果呢你想先安装 PHP， 再安装 MySQL， 然后再安装 Apache 呢，然后呢再逐一的对它们来配置的话呢，这个也可以啊。只不过呢，我觉得这个实在是太麻烦了一点啊。我建议大家呢还是和课程呢保持同步和一致啊。尽量的让我们安装环境这样的一个阶段呢变得更加简单啊，减少环境对于我们学习课程的一个影响啊，因为呢我们后面还有很多的这样的一个知识点要学习的啊。好，那么接着呢我们往下看啊，刚刚呢我们说了都是一些服务器的环境与工具啊，那么现在呢我们来说一下这个客户端啊。小程序的这个环境安装呢是非常简单的啊，什么都不需要啊，就需要一个外部开发者工具就可以了。然后呢，下一个呢，我们就要来具体的来说一下这个开发工具的一个选择啊。那么首先呢，我们开发这样的一个外部服务器代码呢，是使用的这样的一个 PHP Storm 啊，这样的一个 JetBrains 的开发工具。然后呢，是关于小程序这块啊，小程序这块呢，我们刚刚说了啊，就是使用这个微信的外部开发者工具啊。那么后面这个 VS Code 是怎么回事呢？这是因为呢，现在的这个微信外部开发者工具呢，功能呢还比较简单啊。它最麻烦的一个地方呢，是它的代码的这样的一个字体呢是不能放大的啊。虽然我可以写，但是呢，如果是讲课的话呢，这个代码的字太小的话呢，是大家在这个视频里面是看不清楚的啊。那么呢，为了大家呢有一个更好的学习体验呢，所以说呢，课程里面呢，我应该来说的话是不会用这个微信外部开发者工具来开发代码的。那么呢，我会选择用这个 VS Code 呢来写代码。这个开发工具呢这块呢没有影响啊，
虽然呢我是使用 VS Code 来写代码和讲这个代码，但是呢最后呢如果你想去运行和编译这个小程序的话呢，你还是要使用这个微信外部开发者工具啊，这一点呢是我们要说明的。好，然后呢下一个呢是这个 Postman 啊，这个 Postman 是干什么的呢？这个 Postman 呢是我们用来测试这个接口的啊。关于接口测试这一块啊是非常有必要的啊。之前呢我们也说到过了啊，我们的这样的一个产品呢使用的是这样的一个三端分离啊。这个三端分离呢简化一点来讲呢，至少来说的话呢是前后端的分离。也就是说呢，当我们去编写这个服务器代码的时候呢，我们现在呢是没有这个前端代码的。所以说呢，我们不能依靠这个前端的已经写好的代码来测试我们的接口，对不对？我们要有这样的一个工具来发送请求来测试我们的这个接口啊。那换一句话来讲啊，我们平时在工作中呢，如果我们是一个服务器的开发人员，我同样不建议服务器的开发人员过度的依赖前端已经写好的代码来测试自己的接口啊。作为这个服务器的代码的编写者呢，不管有没有客户端程序，你都应该想办法保证自己的这个接口的这个正确性啊。有些接口呢可能是确实是有这个前端代码来帮你做这个测试，但是我们要想一想啊，有时候你写的这些接口呢并不一定是有前端代码的，那么没有前端代码，难道你就不测试自己的这样的一个接口了吗？这个是肯定是不行的啊。所以说呢，不要依赖前端已经写好的代码来测试你的这样的一个接口啊，自己来测试。好，那么关于这个接口测试啊，这里呢我想多说一句啊，如果我们的服务器人员呢条件允许的话呢，还是建议啊可以尝试着去写一下单元测试啊。很多时候呢，由于这个时间的影响啊，以及这个业务的剧烈的变动啊，这个单元测试呢，有时候呢会成为我们代码的一个累赘和负担啊。但是呢，从本身上来讲的话呢，如果业务比较稳定，时间也允许的话呢，我还是建议啊，可以尝试的去写一下这个单元测试啊。单元测试在两个方面呢是很有作用的。第一个呢是你整个的业务流程非常长啊，你不太可能通过一次接口调用就可以验证这个接口的正确性。那么在这种情况下面呢，单元测试呢是很好的一个测试的一个方法啊。那么另一方面，单元测试的一个优势呢，就是啊，有时候呢，我们啊，为了修正一个 bug 啊，我们会去改动这个 bug 的这样的一些相关的代码。问题是呢，你改了这个地方，你怎么能保证其他的地方不受这个影响呢？这个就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啊。所以说呢，我经常看到有些开发者呢写代码呢，他解决了一个问题，但是呢，不小心的又在另外的一个地方引出了一些其他的问题啊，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问题。那么解决这个问题的办法呢，我认为啊，最好的方式呢，还真的得依靠这样的一个单元测试啊。当你改动了一处了之后呢，把整个的单元测试代码呢全部运行一遍，这个时候呢，你就知道啊，其他的地方有没有受你这次改动的影响。很多时候呢，我们都没有写这个单元测试啊，但是呢，我想说的是啊，这个呢真的是不怪我们的开发者啊，因为有时候呢条件呢确实是非常有限啊。但是呢，我觉得啊，我们开发者呢还是有必要至少要理解这个单元测试的一个作用和重要性啊。这个呢，对大家以后的这个，我觉得呢，对这个面试呢也是有一些好处的啊。好，那么呢，我们继续啊。好，那么 Postman 呢，我们先说到这里啊。最后一个呢是这个 Navcat 啊。Navcat 是做什么的呢？Navcat 呢是一个数据库的一个管理工具啊。因为呢，我们都知道啊 ，MySQL 呢它本身呢是不会自带这样的一个界面 UI 化的这样的一个数据管理工具啊，所以说呢，我们要用一个第三方的工具来连接我们的 MySQL 数据库啊，从而呢对这个数据库呢做一个可视化的管理。好，那么这个呢就是 Navcat 的一个作用啊。那么如果呢你非常习惯用这个命令行的方式来操作 MySQL 数据库的话呢，那么这个 Navcat 呢你不用也可以啊。但是呢，我觉得啊，我们讲课呢其实求的就是一个通俗易懂，对不对？所以说呢，我觉得呢没有必要用这个命令来增加这个课程的难度啊。所以说呢，我们还是要选择一个可视化的工具来管理我们的 MySQL 数据库。好，各位同学，那么关于环境与工具呢，我们就先介绍到这里啊，我们下节课再见。